道长，请你尊重点。《仙剑奇侠传》中的圣姑，如今却当起了清洁工。16年前，《仙剑奇侠传》风靡一时，而圣姑的扮演者李丽珍以温柔可人、清新俏丽的形象收获了一大批粉丝，就连黄百鸣也曾称赞她清纯干净，出淤泥而不染。如今55岁的李丽珍在新片中放弃了美丽的外表，出演清洁工陈妹。电影中的陈妹居住在天桥下，生活落魄，她没有房子也没有家人，日常装扮就是 T 恤配棉袄，皮肤苍老，身材臃肿，形象十分的朴实。许多女演员都抗拒出演这样的角色，而李丽珍却毫不介意。她表示接拍此片是因为题材打动了她。你估我们现在还上去吗？我们不下去，谁下去？在美女如云的香港电影圈，李丽珍是个特殊的存在。她不像李嘉欣拥有完美的五官，也不像舒淇拥有成熟性感的韵味，李丽珍以清纯魅惑而闻名。年轻时的她长了一张娃娃脸，肉嘟嘟的脸蛋十分的可爱，整个人清纯中又带着一丝风情。因为形象独特，李丽珍被影迷称之为人间水蜜桃。1966年，李丽珍在香港出生，其父母呢是普通的上班族，一家三口生活普通又美好。青春期的李丽珍和其他女生一样，好动又调皮。她不是班上最漂亮的女生，但是因为性格活泼好动，她的人缘相当不错。高中时，李丽珍和一班同学在铜锣湾的松板屋闲逛，偶遇到一名星探。星探的眼光毒辣，看中了李丽珍清纯的学生气质，邀请她拍一个汽水广告，一次广告报酬就是500元，在当时这可是一笔巨大的财富，李丽珍心动了。在同学的陪伴下，李丽珍走进了广告片场，靠着本色出演，她顺利地完成这则广告。有了第一次就有第二次，李丽珍慢慢成为广告界的新星，名气越来越大。1984年，麦当雄和黄百鸣同时找到李丽珍，邀请她出演电影。在《停不了的爱》中，李丽珍出演温碧霞的妹妹，性格叛逆，不学无术，最后被学校退学。我说过这种话吗，王老师？含血喷人，当心我告诉你啊！在《开心鬼》中，她出演调皮的学生林小花。电影中的李丽珍留着短发，有些许婴儿肥，其眼神清澈，不做作。同一年，李丽珍凭借着电影《上海之夜》提名金像奖最佳新演员、最佳女配角。对于一个刚出道的新人而言，这无疑是一份巨大的荣耀，证明了她的演戏天赋。不过李丽珍本人却没有想太多，《开心鬼》《上海之夜》等影片让李丽珍一炮而红。从那之后，一大批类似的角色找上门来。19岁的李丽珍多次出演学生，她也多了一个外号，叫学生情人。随着年纪的增长，李丽珍也厌倦了这样的荧幕形象，都是演小女生，穿校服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